瞄准杯口抛出小球，小朋友使出浑身解数闯关。峰山园林讲堂特别举办亲子活动，不少三代家庭齐聚在一起，共度美好天伦时光。透过活动寓意人间佛教信仰传承，借着游戏合作过程培养亲子间情感与默契，并融入三好理念，扎根做好事、说好话、存好心，让佛陀慈悲善法在孩童心中发芽，促进他们正向成长。佛光青年引领三好歌曲带动唱，活动气氛热闹无比，近200佛光人欢喜团圆度过美好时光，也为亲子间留下好回忆，弘扬人间佛教，福利众生。今天是台北彰化综合报道。